家好，我的名字叫方念杰，我今年9岁，我来自佛光山普门寺普门童军团。我今天要和大家朗诵的是星云大师诗歌《人间》里的《星云》。夜晚，我爱天空点点明星；白天，我爱天空飘飘白云。无论什么夜晚，天空总会出现了星；无论什么白天，天空总会漂浮着云。星不怕黑暗，云不怕天阴，点点的星能扩大了人生，片片的云能象征着自由。花儿虽好，但不能常开；月儿虽美，但不能常圆。唯有星暗，则交姿长烟，万古长星。蓝天虽清，但不会呈现；太阳虽暖，但不能自由。唯有云暗，则万山不能阻隔，任意飘游。夜晚有美丽的星星，白天有飘动的白云。让我们人人行三好，世界更美好。阿弥陀佛。